第一步啊，我们先排这个左手公鸡，先把这个螺丝旋开。这就是注油口，哎，把它旋开。然后呢，要保证你原来的注油器里面没有剩余的有杂质的油啊，你要把它全部把里面的油排空，排空。好，然后慢慢的把这个禧玛诺的油吸到这个注射器里面。对，慢慢的啊，啊，看到空间这里有点空气，看到没？然后呢，这里还是有一点点空气的，对，往里推，看到没？对，往里推，要把这个有泡泡的这个全部推掉，啊，一直推到这个中间没有空气了，没有产生气泡了，说明这个注射器本身的空气就已经排完了。好好，没事没事，等会我自己擦，啊。你把油碰我一点，然后呢，这个注射器它是有螺纹的，然后螺纹跟这个也是匹配的啊。然后我们现在要有注意事项啊，首先捏两下，捏两下叫沙把带呢，捏紧，就证明它里面没有空气。哎，这个沙把呢，刚开始捏两下，捏两下的话是通过油压箱内部的气压把这个气体往上排。然后再把那个旋进去。然后把这个螺纹旋进去。OK， 你可以放。啊，然后我现在这个可以放下去了。对，确保是没有空气的。然后我再往下注油。然后呢，你看啊，它这个是用力往下注。也不用太使劲，如果你太使劲，感觉有阻力的话，嗯，那就证明不要往里面注了，就证明里面油差不多满了。如果你推上去的时候感觉阻力很大很大的话，说明你的油是满的。对，要不然是油满了，要不然里面还是还有气体。对，有空气。OK， 你现在好轻。对，有点阻力，你就达到有点阻力就 OK 了。对，如果说你打到感觉有一点点阻力的时候，你就不要再打了。对。然后开始，然后捏沙把，你现在捏下沙把，你感觉沙把是不是捏是不是有阻力？你看啊，你看我现在再捏沙把的时候，它就不是那种。你不要再回味，你就直接捏上去。那你看它就是有就是三分之二以上的这样的一个形状。然后到这个动作的时候，你这个一直捏住别动。嗯。我这里就拆开了啊。对，因为一定要捏住它，捏住相当于你通过油压箱内部的气压把油往上顶的时候。会有一丢丢的时候。油你要擦，要毛巾把它擦着，油不能落到别的地方。没事的，它是有气压，就是外面有气压，里面有油压，这样相互抵着的话，实际上是不会有空气往里面进的。我为什么要压着，就是因为要用里面的油形跟外面的空气形成一个阻力。你看，它然后再你看啊，它基本上这里会有一个口，看见吗？有一个粉色的，你看，啊，有一点点在这个油口上，这个是最好的。然后我们把它旋上。然后你再，现在我们再来确认一下这个刚刚我们这台样车哈，刚才手软的，哎，来摁一下，你看它的行程就会回到标准的一半到三分之二这样的行程啊。刚才的话是一下子摁到底，然后很短，然后要反复摁两下，那现在不管你摁几下，它的所有的软硬度是均匀的啊，这就是相当于是这个里面有轻微的空气，然后把它排出来。就如果说你捏下去的时候有点阻力的时候，嗯，对吧？你把这个松掉后，这个旋上去，感觉它还是有点松的状态下，那么把这个拿掉，往边上再滴一点滴油进去就可以了。啊，如果说刚刚那个操作，因为我们技术是专业注油的嘛，它一次性就能注到位了嘛，哈。如果你们在操作过程当中感觉你们的手法还没有达到我们现在这个手法的话，然后您拧上去之后会发现，哎，还有一点点软，比以前好了，但还有一点点软的情况下，就很简单了，就是还是一样的，把这个捏着是吧？这个不用捏了，不用捏了啊，对，就是这个不用，就不用去捏这个了。就把这个螺丝旋开，滴一滴或两滴，然后把它旋上，然后再把那个，因为它的气体已经把它顶到它这个视窗的这个到了这个泵体里面的那个口上了，就差那么一点点，然后滴一两滴就可以了，啊，这是一个。